在准备另一个。我楼上还有两个。我是。这种是老式的，现在不再用了。这是老式的。现在就是现在用电脑控制了。原来呢是下面有一个，我们换轮子，一天一个一片一片的换轮子。那是控制片距，这个是用电脑控制片距，这是不一样的。有些管子就是穿的时候有可能坏了，但是我们有时候会把它用到两边，因为两边的管子是要堵上的，焊上的，这样就不会浪费掉。对，好，要上一点油。要不然的话润滑不好的话受伤，管子会受伤。干小的很容易，干大的就麻烦。其实可以一下弄的，但是怕出现问题。这个设备控制那个，这个设备控制怎么地呢？电脑来控制，它每一片自动往上升，到最下面的位置都会自动往上提升的。